今天给大家开一双鞋吧，我给大家开一双鞋。你这是个什么呀？一块拿的快递我也没看。是个 Supreme 的包，上个星期刚买的。刚发那个哪个呀？是个，待我给你看吧，是个单肩的，我妹让我帮她买的。你妹啊，行 OK， 我还以为是你自己给自己买的呢。先看一下鞋吧，这是我朋友让我帮他买的一双 Travis Scott 的 AJ6，倒闭那款。他说他觉得那小口袋还挺好看的，然后这边比国内确实也便宜，然后在 StockX 上帮他买的。箱子放里面。这鞋盒看上去还挺精致的，这个颜色这是这种军绿色的材质，然后这种掀盖式的鞋盒，然后这边有一个 Travis Scott 的一个笑脸，这是笑脸还是哭脸的？这个。然后这是一个，这边有一个它那个厂牌，这边有一个它厂牌的那个标志，然后这是一个笑脸。OK， 打开直接看鞋吧。这是收据，鞋纸还挺高级的，有点像那种奢侈品一点的那种纯黑色的包装纸。这个应该是原鞋送的吧？这不是那个抖音上那个小姑娘就为了买这个东西，那拍那些小视频。啥视频啊？抖音上不是有拍她，然后说为了专门买这个小标，然后买了把鞋子扔掉，然后冲着这个标。就为了这个标？对，就是她。理解不了，两层防尘纸。质感还挺好的，但是这个麂皮为什么感觉摸着鞋头处这么光？但是可以刷色，这个麂皮。这个底儿是夜光的吧？对，荧光的。哦 ，OK。然后这有一个小口袋，然后大家看小口袋里边有一个这个小笑脸，在小口袋里边。你那个有吗？都有是吧？另外送2副鞋带。这口袋好小，但是我看大一点的鞋子，这甚至可以塞下一个车钥匙。这个就放个硬币什么的，放个考试答案。可以，然后还行，真鞋比想象中的要好看，包括这个麂皮的这个上手的质感也不错。然后这儿有一个这个这个鞋带扣，顶上也是有印一个这个 Travis Scott 的这个厂牌的标志。然后还有哪些小彩蛋呀？然后整个鞋舌，然后包括这口袋都是采用那种军装的那种麻布的那种棉麻质的那种感觉，感觉做工不是很好。哪里做工不好？那个鞋头这种感觉，就是感觉是凹进去一块儿。这个皮面也不是很光滑，这个连接处。那做工好差了，这个接缝处这个地方，这做工真的不敢恭维。这边漆都没上完。然后包括这个漆面也是没有刷完整，这个漆面也没刷完整。然后包括你像这个鞋子的这个鞋舌这个地方，这打孔感觉像是不知道是故意的还是没打好，因为有的地方打得很均匀，但有的地方打的就非常的粗糙。然后2副鞋带，鞋舌顶上，你看鞋舌的顶上，鞋舌顶上有好多的这个毛边，应该是故意的吧？这个故意的，就感觉很硌脚这个地方。如果穿个低帮的袜子的话，这里会很硌脚。对，这个鞋舌是。然后鞋底是这样。你这小扣子上面也有它的厂牌。对，小扣子上面有个厂牌。然后这儿有一个飞人 logo。怎么了？麂皮我挺喜欢这种短毛麂皮的，好打理。OK， 看一下你的这个东西吧。这个短毛跟那个 AJ1倒钩那个麂皮是一样的。那个贵，那500多刀呢。我说那个麂皮材质是一样的。对 ，OK。那个鞋盒放一边看一下这个 Supreme Week 1发的这个包，我也买了，我的应该明天到，我买的比较多，我还抢到那个打火机，暴力拆快递。会不会送你雨衣啊？我看好像有的人买的第1周买的就送雨衣了。然后还送雨衣了，哇塞，这好棒啊！这个雨衣感觉好玩啊！送了几个贴纸，贴纸看有哪些？你打开看看。哦，这是这一期最火的这个主题吧？这是谁你知道吗？有点像赛亚人一样，贼帅这哥们儿。但是应该是个现实生活当中的人吧？我也不知道这是谁。弹幕有知道的吗？弹幕知道的说一下。不知道。然后这是这一期的，可能过几周会发的有一关猫的这么一个主题，是个 nigger。我买了个大的那个书包。这雨衣我不知道会不会送我雨衣，我要不送我雨衣我就酸了。
这纯透明的，我研究一下。这纯透明的，这个是。对，它正面是不透明，背面透明。等于是这个包里面装什么，基本上你从后面装的话都能看到，然后你从前面这个地方装的话，也是可以看到的。但是你这个小包的这个 Supreme 是不反光的，但大包的应该是反光的。这一个这个纸，然后，对，这一共是2层，一共有2层这个小包，然后这是完全透明的，然后送了一个小袋子，煎蛋，女生背还可以，挺小的，这个包就跟我手一样大，挺小的一个包。放个手机，放个钱什么。对对对，放个小钱包，放个手机啥的 OK。雨衣是只有一个尺码 one size， 然后对可回收的 Made in USA。这是个牌子吗 ？Belly Park， 应该是个专门做雨衣的牌子吧？包牌。好喜欢呀！你要打开吗？哇塞，我觉得可以收藏啊！都塑料的，就不看了。对，我觉得这就像那个跳伞兵一样，这可以收藏啊，这挺好玩的。我也想要。OK， 我肯定明天不知道有没有。那今天的这个开箱先到这里，我们下期再见，有可能明天就见了，拜拜。